2个细风管嘛。啊。一个1号细风。蓝色是1号细风。对。蓝色是2号。红色是2号细风。往这个模具上面靠的话，它是有一个方向的。如果说这个模具放这，是这样形式，它是因为是往这样靠，盒子的模具它是这样往过来滚的，这样包的。然后这3个面，贴合的这3个面，下面、前面、左面这3个面是1号细风，1号细风，这2个面就是2号细风。1号细风，2号细风。如果说有些产品它是由这边往过来包的，那就是这3个面是1号细风，这2个面是2号细风。就换一下管子就行。好，这里就拆完了，然后我们就这一个模具2块铲刀，这个1块模具2个铲刀。换的话也就拆这个螺丝和这个螺丝就好了哈。如果说你换那个板比这个模具，那模具的这些吸嘴是装好的吗？一样大，这个是装好的。这是每一个模具都是成套装上的。成套装好的哈。好。进气管就在这个进气管在这里。这里接了气，在这里接气。对，进气是接这儿。好。然后这边是一个油杯、油阀。这个是进气管，这里进气。电的话是直接插排插就好了。如果说不同的模具的话，这个块跟这块模具是配套的。配套的哈。这个只要对准这2块。对准这2块。这里。一定要对平这里。接上气管。现在接的是2号气管。现在接的是1号气管。1号气管。然后你拿了板上来哈，这个位置，然后这个板，已经吸上来。好，这个2号气管就好了，这个。好。产品这边能够套个盒子在上面。套一个做的盒子。也做的最好，如果说没有的话，套一个灰板盒也可以。套灰板盒也行哈。套一个盒子。小样。就一个位置一个位置。你可以把毛粉打过来到这里，当一个参照物。第一个待命位就大概1个拳头的距离吧。1个拳头的位置，10公分左右。盒子来看。1个拳头的位置，直接把这个数字格子，然后写入。然后返回高度。返回高度。返回高度就再低一点。
就跟这个毛滚大概2公分，比毛滚低2公分，高2公分。盒子的底部比毛滚高2公分。嗯，其实这2个参数都是根据盒子来定的，没有什么固定值。然后左右刮边移位就是刮这个盒子的高度，刮这边。对。大概这个也是根据最后咱们来手动来调的，现在大概调到40，大概调到40哈。这3个左右上滚边位，那个就是要把正面，那就是毛滚这个边，上滚左的位置。好。然后这怎么调？你先走到下面去。那要走过去才知道。毛滚压在这个盒子的正上方。在正上方，现在的话就是好像还有点高。就是你指头慢慢往上调。这个下深了。然后就保留当前的那个上滚边位置。左右上滚边位直接写入就行了。然后再下行。继续往下走。你要放开嘛，放开一步步调，把这个毛滚先打回去。把左手移回去。然后左手待命位的话，就是毛滚刚好挨着盒子边。待命位，你去把左轴的位置设置好。对。左轴的待命位。然后它是往这边刷的嘛。往这边刷的话，所以咱们就调左轴。右轴的话也先可以调。然后过来是吧？也是待命位。现在是打出了吗？现在那个滚轴打出了没？这个气缸是有气缸吗？这没有气缸的。这是4伏的。4伏电机的。过来了。也是刚好挨着。挨着盒子边。摩擦的很紧的时候。然后只写待命位，因为这边它只是一个起一个浮边作用，然后就没有其他控制了，先调一个位置了，下面2个就不用。下面2个不用哈。不用开就不用动。然后左轴这边的话，调个待命位，因为它要往过来滚。然后走到这个刚才调到左右上滚边位。然后再前进。现在它是滚的上。这里还要再压回来一下。对。它走过来的。然后这儿。回正，靠这个边。刚才是这个边滚，靠后面这个边。这里滚这个边。用来滚刷这一个边。还是操作。那操作还是挨死。挨着。挨着个边上面。然后直接就要左滚边位。左滚边位。左滚边位。然后大盒接边位的话，这个是必须要调的，不调机器是启动不了的。就是再往前走个1公分的距离。1公分加1公分。再走10个毫的距离。然后直接写入就行了。所有盒子都是要调的。调完左滚边位之后，但是盒子往哪边滚就是哪一边。如果说用到右轴了，这就用右轴，左轴这边就直接写个待命位了。看在哪里？就看它用哪一个轴来用。好的。这个右轴都调完了。是。左右轴。
啊，轴这个轴还有一个还有哪些位置？羊毛刷。然后就是咱们调整一下这个左右折耳的位置，就是这个折耳的位置。现在的折耳位置写入这儿，你就把这个两个折耳打出来。好。两个折耳打进来，然后你骨头上下手动，必须要露出来一点，要露出来一点，不然会折到的。2到3个好，2到3个好。因为上面还有一个面还没折进去的话，你如果下多了的话，就会把这个面子打烂。啊。它露出来2到3个好这里。嗯。然后直接2到3个好，直接写入就行了。写入这个折耳位。好。还有其他呢？然后一个前上滚边位，上滚边位。就是这个前前镜。前镜啊。对。因为这个前面面子比较长，然后这有一个功能，我就把这个前前镜跟着前上滚筒切换了。就这2个气缸切换了，就是本来这个机器的前前镜是这个气缸的。这个底下这个气缸。对，下面这个气缸是前前镜。它可以跟这个气缸切换。可以只走上或只走下。对。现在我把它切换成这个气缸。调这里的时候，如果说到时候模具不一样高的话，就松这2边。松这里。松这2个螺丝。还有这2边这个螺丝。来这里。这个螺丝松了之后，你把这个气缸打出去。在这整个座子的时候。推这个整体就行。直接把那个刚好以前是一样毛粉顶前面，顶着摩擦有摩擦的声音，它就行。对，然后这个位置的话，P1毛管。现在看一下你。P1毛管一点点就行。P1毛管，然后这是前上滚边位。就是前上滚边位。也写了。先关掉。然后下沉了。这2个位置可以写成，写到往下走一点。只要往下走一点就行了。其实可以跟个折耳位一样。跟折耳位一样。因为模具长，这个模具比较长。模具比较长，然后的话，这里就要设置完。OK， 好。现在可以走了吗？可以了，现在基本上都完了。你可以走一个看一下。其他还有没有位置需要写的？这2个位置其实都可以跟折耳位设成一样的。跟折耳位设成一样的。然后这个位置，这会儿我把速度开慢点，你就可以看出来。速度开慢点吧。我可以把现在速度开慢点。速度开慢一点，你就可以看出来。
OK， 它就是刷过来刷这个边的时候，好这个毛轨你有没有可以看到它刷没刷完？好，接下来启动。可以启动。这个是刚刚好刷完。哦，如果说我把这个数字调小一点，调到20，然后你再打，看着它刷了一点，那个边没刷完。那一般来说就设置为盒子的高度。就是这个刷这个边，这个就是所有参数调完之后，咱们再慢慢调，根据盒子大小可以。如果说没刷够，咱们就把数字加大。如果说刷多了，咱们就减小一点就行了。啊，好，现在可以动吗？可以再大一点。应该还要再来点距离。对，现在是45。当个光幕。哪里？你当个光幕了，它可以。好，转到光箱了。OK， 好，现在机器就设置完成了哈。丝感到时候打点油就可以了。丝感就要注意打油。啊。还有像这个桶套里面，比如说如果说需要到保养期呢，这里面滴油进去就可以。滴油哈。因为它上下来回动。然后这些导轨的位置要不要滴油？导轨基本上没有。这些的。那个可以低一点，少一点。导轨不影响。啊，这底下有个气缸。现在导轨咱们这个滑块里面都是装的时候我们都是打过油的。啊。对，这我们都打过油的，这个最少1年以上的可以内用。这上面的前进和这下面的前进有什么区别呢？这个行程短，这个行程长。好。所以就是为了避开这个，你这个面子大概有10公分啊。就让它退回来多一点这里。对。一个是挨得近，一个挨得远。对，你挨得近的话，它就会挂到这个上面去，往下走。挂到这。好，明白。